庭哦，华山地区是婚姻观的观光景点之一，但是为十年前，第一家经营的民宿业者就渐渐没落了。到现在52间的合法民宿业者，有一半以上拢是半休困的情形。对，以我们云林的民宿来讲，大部分集中在我们古坑华山地区嘛。那我们这地区的民宿业者有多大部分，他们其实都是兼差经营的方式，就是说他们不是主业。所以说有时候就等于说没有游客的时候，他们就是说等呈现这歇业的状况，这样有大概有将近一半的。为了要改善这款的状况，国庆用公所嘛积极规划旅游行程，佮请来专业民宿经营业者要来国庆分享经验。国庆用长吴义立表示，目前有规划2天一夜的行程，所以嘛希望民宿业者会当动起来。我们希望规划出来的是2天1夜的行程。那目前来讲的话，我们是先想要劳动民宿业者的心，然后把那个初衷给找回来。婚姻观民宿发展协会理事长徐崇浩表示，伊认为国庆乡的民宿无法度来发展，主要是行销不足的问题。对此，吴义立嘛表示，伊未来想要甲大华山地区变成一个生态旅游环境来经营。边地方行销的成那个速度不够，好，就是说希望公部门的话可以多多把我们地方云林古坑华山这边，把这个整个地区的特色把它行销出去，让游客能够进来。这样，虽然有一些是半休态的状态啦，但是我们在华山桂林，我们公所即将规划了一些健康的步道，好让游客来古坑享受的是一种健康的氛围，来走步道，然后来民宿来住，然后来享受我们民宿的热情。要再次将国庆乡的观光热潮吹回来，公所跟地方嘛互相配合，嘛邀请大家有闲来国庆佚佗，看因的转变。记者陈心畅报道。